什么叫闭幕式？闭幕式哈，就是总结前面的几堂课，对不对？你上三天，来尽快就坐，已经是闭幕式了哈，来。但是你过去三天上的课哈是片段的，哦，就是从不同某同款的角度、不同的角度给你切入，啊，起码 put together。其实初级班上课只有两个重点而已，就是国际法两个概念，一个是占领不移转主权，对不对？地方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就是这样，你两个学到，再来你要进入下一层，那慢慢跟你讲个整体的概念哈，短短的时间里面做一个整理。来，这个上面有一幅画哈，有人看过，有看过这幅画请举手。哦，看过，来，请问他是哪个艺术家画的？哦，第一家看，你上过我的课，上过看，不要回答哈。我们只有没有上过课的，我才是问问题的对象。啊，你已经怎样？不要紧，好，来，都没看过嘛哈。他这个艺术家的作者叫做高更，有听过不？有听过高更哦，他厉害哦。哎，那这一班水准比较高哦。高更啊，高更是什么时代的？是几年当时？一八多少年？哦，对，上面都有写，是不是？那别像那啦，你要发自内心讲，我老早怎样按那来讲啊？不要紧啊，这上面没有信息，那我问你，那跟哪一个有名的艺术家住在一起过，分享同一个画室？来，后面到的请尽快就坐。我上课不能这样打断哈，请尽快就坐，手机关好。你们再来要去那边上课哦，那边上课就是穿西装打领带哦，然后上课的时间跟规矩哦，我被迫要这样做啊，没办法啊，因为我马上要执政，我们训练是官员的，不是来普通课哈。啊，既然要走上这个 track 这个路线，你就要比班立刻嘎叽了，都要比班的好了。心态上、行为上、思想上，哦，各方面把自己预备好，到那边去，哦。我会越讲越多，哦，来，这个是艺术家高更，高更跟梵谷，把多少给做会啊？梵谷你讲一下嘛，这个艺术家有听过吗？把耳朵割掉的那个，哦，梵谷哈，拜拜，听下管。啊，就后来这个艺术家，你讲艺术家的生活，哦，起起落落，啊，有时候生活不好的时候，就是穷的要死，连油画的颜料都没有。啊，有钱的时候，哦，就请哎。所以这个艺术家在，我们初级班哈，尽快就坐了。现在是闭幕式，请尽快就坐。我上课这样一直打断不好，已经过了五分钟了。你们可能还没有碰到这样的老师哈。我闭幕式就是这样上，以后你们高级班也是这样上。上课之前提前到，这班很难同时到达哈，来，赶快，尽快就坐。我们训练官员是这样训练的，哦，我们都 adults 嘛，对不对？当大人 ，be responsible， 负责任，从自己的时间管理各方面做起哈，建议。这是高更，我讲了第四次了，一直被打断，以后你们不要打断课程，来，特别是闭幕式。艺术家起起落落，这个艺术家在他赚了大钱的时候搬到太平洋里面的一个小岛，一个 small island， 在那边过快乐的日子。为什么？有钱嘛，啊，炸鸡鸭赢就会赢。那所以他每天就是三餐都没有问题，让家里穿的喝水喝水，还够美女在旁边服侍。照理说，贵圈几句都是大家要追，一般台湾人要追求的嘛，对不？免做头路啊，三顿都拿几啊个人给你服侍，是吗？这人贵圈几句，阵照理讲应该足 happy 的，足欢喜的，结果伊为一百度，一百度是啥意思？你敢知？看有无？看无嘛哈？来，我把那个名字讲给你，他这个 title， 这画的名字叫做 Where do we come from? What are we? Where are we going? 咱对倒了来，咱是啥物人？那要五都要去，这是台湾人过去都唔捌问的问题嘛。
咱是啥物人？啊，咱对倒来？啊，恁即爿伫遮创啥物？啊，拜拜黄道爷去？问这个问题诶，什么人不会问这个问题？另外一个是资源回收人不会问，不会问这个问题。像咱资源回收人，我们这一班有没有知道什么叫资源回收人吗？唔知对吧？因为没有上过我的课，我大大概讲，一级 recycle 对吧？资源回收就是 recycle 嘛，哈，来资源回收人。我现在就先跟你们讲什么叫资源回收人，在干嘛？不是打猎，打猎是动物啊，啊，现在在家是人呢。我来讲哈，过去在所有人类历史，贵啊六万年来的历史里面哦，人都是以部落形式存在的 ，tribe 部落，部落形式存在全世界各地啊，部落跟部落之间也是中间没在一起，它是怎么形成的？首先，部落怎么形成？很多家庭，对不对？因为狩猎的范围，还是因为竞走的范围，还是引住的范围，就形成一个部落啊。部落跟部落之间，要么就是合作会比较大，啊，不就小台，对不？因为他会抢地方、抢人嘛，抢资源嘛。啊，在小台一阵会做什么代志？那赢的人会对输的人做什么代志？种个别嘛，杀光了，不会留一个活口啦。为什么要这样做？你知道吗？因为怕以后报复，没有错。一个妈妈带着一个小孩子逃跑，几年之后就带一群人回来跟你杀了，都是这样子啊。所以过去部落都是赶尽杀绝的，但是到尾啊，讲哎，安尼唔对呢。我赶尽杀绝了，我土地变大，对吧？我的范围变大，但是我人还够安尼几点点啊呢？所以无够人用，所以他们就想一个比较聪明的方法，做什么事情？下一章。把你比较厉害、比较聪明的都抬掉了，啊，剩的老弱妇孺留在那边，当做什么来用？做什么事情？为什么要留这个？奴隶每天工作，然后吃饭、睡觉、唱歌、跳舞，就是这样。剩下老弱妇孺就留下来，做什么？继续种啊，啊，时间到把你抽税抽回来就好了。你做奴隶啊，做代志啊，替我做代志啊，对不对？但是这个做代志也有条件的哦，你看过去怎么样？部落战争在征服对方之后，统治的手段都是怎么样？宗教、语言、姓氏，听我豆豆讲，过去哦，在中东这个地方哦，因修台，修台一阵不是只是校正，该画，讲要台以外，佮佮因的神搬出来，通常部落都有一个神子，比如说埃及有尼罗河，尼罗河就把它口鱼、鳄鱼神拿出来。然后另外一个部落说我们的爪比较大啊，爪拿来、哦、比如说是眼镜蛇 Cobra、哦、拿出来、啊、两个开始修台先化说我们的心比较大、啊、就开始爬爬了赢的对输的做什么事情、啊、你们的心比较嘛，所以你们输了嘛，所以你要摧毁你的神子，对吧？你要被我收编，村里资源回收人要求回来进行都要叫你放弃你原来的神嘛、啊、你要继续拜你的神，是不是以后就会作乱？哦，原来咱那这是我们的神耶，啊，趁机干个报复，对不对？啊，不准你再拜过去的神，都灭掉嘛，开始拜阮的神嘛，拜国仪嘛，对吧？啊，另外一方面讲，开始讲我的语言嘛，我乃温尊你，阁继续讲你较早的母语，你讲迄，你的老母就教你呐，就开始教话无啊？啊，拜有一天过来抬头等来，对吧？因为语言就是一个传承的方式嘛，所以不会让你讲过去的语言啦，无可能的啦。第三一下，用姓氏跟你换嘛，你嘛袂使留过去的姓嘛。你的神也告诉你的祖宗从哪里来的，所以你的资源回收人一定人扣进来了，拢来做这三件代志，三件事情会做，就是改变你的宗教，改变你的语言，改变你的姓氏，这就是过去台湾人做的代志。那过去台湾人就是安尼啊，你即马百姓是中国遐来的啊，你即马的神是中国给你的啊，因为咱去有大清帝国统治两百几年啊，但是咱台湾人伫咧住在这土地四百年呢，我们是住在这块土地上四万年没跟外面接触的。本土台湾人 ，Formosa 呢，多在家呢，四万年呢，那是中国人祖先，中国人给咱拜，不是咱给拜嘞。待会听我慢慢越讲越清楚哈、哦。这是一个大方向，好，您知道吗？自古以来战争就是生存战争，所有战争哦，都是为了生存在做战争，无得怕好胜的啦，一定要生存，要么就是你死，要么就我活，就是安尼，一定是安尼怕。我都讲过嘛，部落之间的战争，中东的战争会
战争智慧产业产生大量的资源回收人，我简称这个人叫做 R Man， 英文哦 ，Recycle Man。我看超人，超人没有头的呢，没看过。超人正常像那个 X Man 嘛，啊，左边那个什么人，你蛮狂的，你一定没有看过了。超人没有头的，但身体很强壮。什么叫没有头？就是没有效忠对象。对呀、啊。以后哈，你们如果当官员的话，你面对是一群人，我靠一群人，你可以把我今天给你的模 model 哈，这是一个模型，套在你四周围的人身上，叭叭叭，怎么看呢？这个是跟这个分类有头的跟没有头的跟这些动物细离开哈，啊，为什么会分这种这三个？是根据他什么行为主宰的理由？譬如说啦，我从最下面讲起，高雄有一群少年就爱翘多摆啊，提武士刀。拿武士刀，跳到来去街上，看到人就不卡紧，啊，警察给抓来，干嘛讲？为什么要这样做？不知道、啊，爽啊，爽啊，我爽啊！哎，会讲这句话是什么？先不要急着讲，他是按照动物生存本能来做他的行为的主宰，比如说感官本能保足生存，残暴猎物，这是他的本性。啊，这本动物的本性造出来了，有的时候就跟他一起，所以他看到杂物，那消低钩，马上要上，对不对？动物的本性来了。如果是动物的话，你的八道腰那消告，对吧？啊，那骑欧巴乖乖乖。啊，比较聪明的动物的话，哎，左手拿起来，哦，起来；右手拿起来，坐下。你用食物可以控制它，叫它做事。所以动物有分三种，有的是会改，有的是袂改。袂改，你干哪个骑？你叫它做动作，它不会。啊，较巧也要做动作。动物的话，伊若要食物件，伊袂去插别人诶。你手卡咧，你即使是主人，伊嘛甲你夹。啊，有诶人，你嘛不要小看这动物哦。就看动物可能住地堡哦，开兰博基尼哦，有个人私人飞机哦。啊，可是卖水油给人家吃诶，对吧？多几个人，迄款的中文叫做衣冠禽兽，穿衫诶，不精神嘛，对吧？穿衫穿西装的精神嘛，就是安尼啊，卖馊水油给人家吃，买海西洋，干啦伊干啦要赚钱啊。所以我直接讲，这个跟有钱没有钱没有关哦，是他的行为的主宰，根据动物的本能，就跟着去动物啊。那这款人吼，都要讲以驯服的程度来划分，啊你不要管，要绳之于法，用法律给管给圈起来。啊，过几个较高级的，你看像这种，你看越下面越 physical。啊 ，physical 是什么？身体叫 physical。你有过去听台湾人讲无？啊，读遐侪要创啥？啊，无就做饭摊食，有听过无？去画图要创啊？要去跳舞要创啊？啊，无就做饭摊食。讲这款画图甲动物同款对吧？因为他评估代志的标准是根据他可不可以吃嘛，而、啊、不是动物是什么？台湾人讲这款画图是甲动物同款嘛？啊，无就做饭摊食啊，啊就是。你个公鸡干话，你就该动物干话了。你评估一个事情的价值，是根据它可不可以吃来评断的。啊，是不是动物？是啊。啊你吃饱未？只管你吃啊。你就该动物来占处啊。但你今麦是要有头的人，要管这点人哦。啊，中间这些，它属精神面的。它越下面越 physical， 然后开始有主观意识哦。它高级的动物是有知道自己是谁哦。越低级没有主观意识哦 ，sense of。Subjective， 他自己是谁？他慢慢知道了。然后越来越高级，越来越 objective， 客观。他不光是考虑到自己，会考虑到旁边的人，会考虑到团体这些。但是他没有头。我刚才讲过，有头没头是由他有没有效忠对象来决定，对吧？所以你记得一下，我讲几个简单的啦。来，我上课没有其他的交谈哈。既然要来民政府上课，我们就叫训练官员啊。训练官员就是啥号上课开始做起啊。我的课是这么严肃的哈，来，这个没有头的人，你可能是诺贝尔奖得主哦，就像我刚才讲是超人哦，哦，但是他说以遵守法律规范的程度以及执行效率来划分，过去我特别讲哦，到十几年，我有住过所谓的低级住宅区，我也住过高级住宅区，高级在纽约的话哈，那些很 mansion 哈，比较高级的 apartment 哦，他要求什么？要身家调查。啊，身家调查的话，查你
收入多少啊，你的家庭背景什么啊，你三代来对下面人，你是不是念什么学校毕业的啊，从事什么行业啊，跟你相关的人有没有犯罪记录，会这样去查呢，你过去的 credit 怎么样啊，不然你不能待里面啊，你如果你里面犯错的话，犯了他个大厦的管理的话，你马上就出去，他有权利叫你离开呢，不让你再住进那边，那是高级住宅区啊。低级的话我也住过黑人区啊，我在东岸一个学校念书的时候住黑人区啊，黑人区来电话要逼的操啊，对吧？有 drunk by shooting， 开黑机枪啊，嘟嘟嘟嘟嘟一直打下去嘛，就看嘞 drug lord 那种美油啊，对吧？油头啊，底下啊罗摩啊，下面微博拢有啊。同样，可是他们会遵守法律哦。你们两公一个人，他不像不至于到动物，但是他是某种程度上没有头的人。啊、住也需有分类啊，啊中产阶级嘛，中产阶级的分类。啊，所以安内啊，我的公没有头的人，他们有亲情，也有爱情，也讲荣誉，但是他顶多讲到道德层次。想管的是有效忠对象，这个要稍微修饰一下哈。什么叫有头的人？六扣零就散，但是你有头，比如说传教士，跑到台湾乐圣寮那个泰国诶里边啦，啊，太太也带来，小孩子也带来，规世人都在家，每一天甲泰国诶汽油啊。这鬼西郎为什么会这样做？因为他有效忠对象嘛，他效忠他的神嘛，他的上帝叫他来，他就做了。他以取悦的头为他的人生目标嘛，啊，这个没有头的人，他以取悦他自己的需求为他人生的目标嘛，啊，这根本就谈不上取悦，一个是动物嘛，还在啊，啊，越上面的有效忠，效忠对象也有可能效忠错的哦，比如说那个回教组织啊。你们效忠对象啊，因叫他去死嘛，去死啊！生活条件就败啊，那化解全部动嘛。过去中国嘛是嘛，党中央宣布一个命令，下面都做一样动作嘛。北韩都是这样想清楚啊，弄五头，但是欧北来啊。但是你们现在，我们过去台湾人是因为资源回收人，所以拢无逃，逃拢用毒掉啊，没有效忠对象了，所以大家都是过这种生活。但起码台湾民进党起来，告诉你什么是我们的头。啊，撸光撸贼哈！啊，这个是你们在座的年轻人有听过 Maroon 5的歌吧？有啊，哈、哦，魔力红嘛。啊，我们就笑脸拿下小机关刮，我们就看他歌词在唱什么嘛。魔力红最热也叫 Animals， Baby I'm praying on you tonight, hunt you down, eat you alive, just like animals, animals, just like animals。哎，就是动物嘛，本性上的诉求嘛。啊，那你笑脸拿下机关刮，啊，是别动啊。所以广告是在诉求人的。动物性嘛，对吧？把你的本性给尿起来吧，你再去消费嘛。Nike 不是有个很有名的词叫 Just Do It 嘛？啊，这个做起的企业啦，变菜皮去菜皮要贼啊，这就是鼓励大家像动物一样的行为嘛。这是我们的 Mass Media， 我们大部分的媒体在做这件事情呢，娱乐界在做这个，诉求你的动物本性呢，阿里在做探极。但是你们来这边是有头脑的人哦，你会去分辨这件事情到底在干嘛。不太公啦，你们换位置要换脑袋哈。接受法理训练就是换一个人哈。这个是比较有趣的啦，我看你们这一班可不可以听哈？你们有听过《My Fair Lady》？有没有看过那部电影《窈窕淑女》？它里面有一个对话哈，还有一个叫做 Doctor Higgins， 还有一个叫 Pickering 是另外一个哈，在印度，反正他们是语言学家了哈。埃及麦贝。他在街上碰到一个卖花的女孩子啊，就拉萨呗，奥黛丽赫本演的啦，哦，啊，他说你如果学了我的语言之后，你可以从很低级的卖花女变成高级的花店里面的老板，啊，你就可以跟贵族这边交往，只是因为你讲话的内容不一样，哦，我可以让短时间让你变成这样，几个月就够了，阿爹打赌，结果他爸爸知道，因为，哎。这个流浪的卖花女哈，就可怜对吧？哎，老爸嘛，无要插伊嘛，是一个 drunkard， 酒鬼。啊，怎样查某囝今嘛伫好野人引导，学语言了，哎，走来嘛，要甲偷钱。啊，这 Pickering 就讲 ，Have you no morals, man？ 难道你没有道德感吗？你是你老爸，啊，拢过去无甲照顾，今嘛引招来这高级住宅区，你今嘛来偷钱，啊，你到底有没有道德观啊？啊，这个什么 Doolittle 先生哈，就他爸爸，他说。Oh no, I can't afford them, Governor. Neither could you if you was as poor as me. 就是说，
can't afford it， 就是说我没办法负担得起讲道德这件事了。啊，如果你像我这么穷的一样，我也会变这样子。哦，他在讲理由，我先不管后面的话太多哈，因为咱这边法律吼，我跟一个医生讲吼，当然哈，还蛮有名的，我们台北蛮大医院的这个算是很主治要接院长的位置的人，我刚刚讲哦，哎，打完民进的法理已经出来了，我老早一年前就跟你讲，你怎么都没有反应？他说哦，徐老师啊，我只是个守本分的医生呐、啊，我敢关外代志。啊，你讲那些太多了啦，啊，我负担不起、啊，赶快嘛，跟这流浪汉讲的话一样嘛，台湾人就得这块的呀，法律已经出来，啊，国公就安慰，他已经把他自己的定位定出来哈、哦，来，这是自然界的动物，拢喜欢散居哈、哦，看像个派，像个通底起点人，啊，这些资源回收人就精贼哦，你可以像日本这么有效率、高效率社会，但是不逃啊，他们没有效忠任何人呐、啊，因为已经战败了嘛，被美国在统治嘛，香港也是一个资源回收城呢、啊。来过来，哦，送给资源回收。生来为奴隶的人，没有过去，没有未来，没有史观，也不需要传承，因为从奴隶眼中看这一生，实在载不出什么有好以引以为傲、值得纪念的事。没有计划，也没有未来，因为奴隶根本不需要计划未来。奴隶的未来是掌握在主人的手里，没有主人的同意，连头都不敢抬起来的奴隶，如何往前看？就是因为手中捧的那一口饭就是活下去的理由，所以奴隶们总是告诫他的后代说，想要这边创啥，会当好过上实在。好过什么意思？吃饭不是吃饭啦，低点吃东西，你在说的前提，人家说我们好过自己，那是低点喷才叫做好过嘛，对吧？人哪可以用自己、啊、你们是人，怎么会这么轻易用好过自己来说？不要用错字哈，你们是人哈，不是动物哈。小心，如果把眼前地上那碗馊饭拿走，换成桌上一盘龙虾、海鲜、开胃菜，加上一瓶法国香槟酒，他会拼着老命过来，冲过来咬你的手。咱今嘛讲的法律好像珍珠、像钻石一样，你不要随便给出去，人会倒转来跟你咬。给错对象就是这样子，那第一想讲你欠石头，因为他不晓东西的价值嘛。他的眼中只有食物嘛，还在不？食物以外都是攻击的东西。以后哈，你们听的东西哈，你们会被接受筛选。我们讲的东西其实蛮深的，啊，听得懂的人就越来往上爬，啊，听不懂的老要后边，就这样子。啊，你们命好，所以听到好的消息，才会听得到这个法理啊。因为在这个台湾在转接期的时候，法理造出来。啊，你才有机会来这听嘛？啊，听到以后还会有筛选的过程呢、啊，听得进去、听不进去的。我在这边上课三年了，不知道几百堂课了，几百堂课这样上下来哦，上面人来，上面人去，大概都基本上看得出来，听到法理的反应也大概出来。有的人就一直往上冲，有的人停留在那边，有人卡在一半，有人跑掉，啊，有的人作怪，自己要成立自己一套，弄污了。真正哈、哦、会听到这个东西会来的、哦，有很多是属于精英啊、哦，这不一定是我们社会现在所谓的精英哦。我刚才讲那个医生要接院长，那个算精英，但其实国民党很痛来的精英。所谓的精英就会判断是非，知道什么是对错，走上去的人。来，你们在座有各位有谁是追求自由、幸福、快乐，是你一辈子？我几世人都是追求自由、幸福、快乐，有吧？有没有人觉得？自由、幸福、快乐，就是我一生追求的目标。那谁也给他去？哦，遐多哦，怎么这么多、哦？啊，认为不是的，请举手。哦，你们都错了，都大错特错了。你知道为什么吗？我跟你讲，那时候你也惊解讲，徐老师你还讲，我一直以为，那人生就追求自由、幸福、快乐，错了，因为自由、幸福、快乐是副产品。副产品哦，我举个例子，你来听我导导讲哈。然后接医生，一共他以赚钱为目的的医生，你敢不敢去看？不要嘛？为什么？他以赚钱为目的啊，惊嘛惊死，所以刚刚够有看。但是如果有医生，他说我以医治最好，把病人给他最好的服务，把他医好为我的目的，安尼要去看无？真济人对不？啊人，因为这个医生这样的目标跟方向，所以来了很多病人。
因为很多病人所以赚大钱，这样对不对？这就对了啦。也就是说你要取得这个东西，你要把目标设对，自由幸福快乐公鸡跟尾狼通常都得不到。如果你的人生是自由幸福快乐，是你人生的目标，没有人把副产品当作你主要追求目标的了，因为你会不择手段的，因为你不管你怎么获得这个，来后面来的尽快就坐，否则没有所谓进出，会打扰我上课，哦。我很讨厌人家这样打扰，哎，来把它锁上。自由幸福，我的课哈，哦，是逻辑一环扣一环，啊，你想来想我清楚哦，哦，你会把你整理很多东西哦。以前那以为是的，基本上都我跟你挑战之后都不是了，所以。如果是以这个为目标的人，下面走逮几栋做一出来啊？一个女生说：“哼，嫁给这个男生，因为他看起来好像可以带给我自由、幸福、快乐，我就嫁给他。”啊，嫁了没几个月，刚而且大草包，所以他又跟他离婚，再去找一个可以给他自由、幸福、快乐的，还丢不丢？啊，这个不行，再换一个，永远再换，这样对吗？不对嘛。正常说，我爱这个人，哈，你跟他结婚，这是前提哦。然后两个人不管是怎么样，胼手之足，互相鼓励。建立家庭，对不对？生了孩子，爸爸做爸爸该做的事情，妈妈做妈妈该做的事情，小孩子好好念书，最后到晚上的时候回到家，哦，啊，爸爸妈妈煮一顿丰盛的晚餐，这样一起享受什么自由、幸福、快乐的感觉，哎，对不？这样就对了嘛，因为你的过程对了嘛，你做的方法、你的手段对了，所以你会得到自由、幸福、快乐的感觉嘛。要不然我问你，上面叫自由，你有花钱的自由吗？外公，全世界都没花钱，就算你一个月赚1000万够不够？1亿够不够？顶薪就赚1亿啊，一个月好几亿啊。他追求他自由、幸福、快乐啊，可是建筑在别人的，不光是痛苦啊，死亡上了，病痛上了，海西一两个代志，对不？因为他只追求自由、幸福、快乐啊。啊，我来讲个较简单的啦，你们真的自由、幸福、快乐是你追求目标，嗑药最快的啦，还不用那么辛苦嘞，就买一个药，下面10分钟、1个小时、半个小时就很爽啦。那为什么还要那么辛苦？就是手段嘛，你不是在追求一种感觉，你要做对的事，这些感觉好的感觉伴随而来呢，是安内嘛。所以咱台湾人过去就只问那个感觉，不问过程呢。所以上面代志拢做得出来，上面狗屁倒灶、亚西两代志嘛，赶走。我们来这边讲法理，就是跟你讲 reasoning， 跟你讲道理、公道理哦。来，所以过去安怎？很多人就以为说啊，有饭堂吃啊，现在有车堂晒啊，都住地堡开的，给你有什么不好的？不好啊！你看你怎么在玩，都是在什么奴隶阶层？哦，有的人打完工啊，现在几季都喝水喝水啊，拍谁啊？你是奴隶？为什么？你五十万人上街抗议，高不要看我该抓，我该抓啊！因为是这个在统治你的，你游戏规则改变不了啊！啊，这关人更加戆，更加狠。也是做你总统啊，所以秘书长说放起来就到底下放一颗石头在那边当你总统也可以啊，因为他是游戏规则制定者，你不是啊。来，我就要回到这个，这幅画看得懂人举手。没啦，我不相信你们有人看得懂。这时间在1911年画的，那这个人你们，我看你们也不知道是谁啦，他是 Picasso 跟他同期画立体画派的人。来，下一个，这个是这看有没有看不懂人举手，看不懂这幅画的人请举手。来几个，1、2、3、4、5，好好好，放下，你们又举错手了，我要问问题了。来，请问他是画飞机大炮吗？不是。好，你看得懂某一个程度了哈。他是画男生还是画女生？你又知道画女生，为什么？那内用是吧？你又知道啊？画几个人？几个？5个人啊，你都看有啊，咱讲看无。你们刚才举手，你要再重新想，你到底看得懂？看得懂啊！我问的问题，你也知道是女生，也知道不是画飞机大炮，还画5个人啊，你就看得懂嘛？啊，你想被公开亲，那是艺术史学家的事情，不是你的事情，对不对？好啦，你们通常认为看得懂是这个啦，对不对？是不是？你们认为你们看得懂嘛？对不对？我跟你讲错了，你又看不懂。请问他在做什么？你只看到一个女的，他在做什么？你们看不懂啊！你们以为看得懂，结果你看不懂；你以为看不懂，其实你看得懂，是不是很好笑？他在上厕所了，维纳斯在上大号了，这是这幅画的内容了。安尼听有无？
所以哦，你们的观念哦，来来来，慢慢讲。我跟你讲哈、哦，这叫立体化派啊。你说这个看不懂，我跟你讲一个解决方法。来，来，赶快。立体化派，来，这个是不是麦克风？这样算不算麦克风？这也是嘛，对不对？干嘛一定要来看啊？你看我一定要这样看，这是我吗？这样也可以吗？这样也可以吗？这样看也可以吗？就是这个时间固定，从不同的角度看同一个东西，就产生不同的角度嘛，对不对？脸可以从这边看，从这边啊，全部画在一起的时候，到周会，这叫立体化派。立体化派就是从不同的观点看同一个东西啊。那你画的比较夸张一点，这个就是极端的立体化派嘛。啊，问题是什么？他是皮卡索1907年画的呢，百几年前的人，100多年前的人的画，你阿公阿妈阿祖那阵画图，你看无呢？啊，表示什么？你的艺术欣赏能力停留在几百年前呢、啊？这不是很好笑吗？是不是？那你为什么欣赏不了你阿公阿妈画图？你的教育有问题吗？你过去教育有问题。来，这是单一观点。这是立体化派，很多个观点，这是更多的观点，对不对？不同，但是虽然每一幅画都不同的系统，但是它有一个叫 consistency， 一致性。什么叫？哎，刚才画这个算不算抽象画？你告诉我，是不是？认为是的人请举手。又错了，它叫做写实画，它只是用不同的观点，它还是观察真的东西。真正的抽象画是这样子。这个帅哥画的，那叫做 Richard Diebenkorn， 1922年。什么叫抽象画？就是 didn't have any reference to the real world， 啊，就是你画的内容跟外界真实世界一点关系都没有，所以这叫抽象画。所以刚才那不叫抽象，这还是属于具象范围，只是不同观点，叫立体画派。你在哈，就看你定义什么。我刚才讲说，你一定要一致性，就是你一幅画，不管你怎么画，都要一样的观点，你不可以熊熊功，又是立体，又是抽象，又是什么跳一跳去啊？那么跳一跳去，到最后就这样拼贴啊，都欧贝罗软出来啊。这个观念很重要哦。因为你们接下去要看下一个，有一个字叫 consistency。OK， 这个 law 我现在讲的叫侯佐谷法则。法则是什么 ？It's often used to refer to universal principles that describe the fundamental nature of something， 就是宇宙中很基本的那些原则，叫法则，不是在讲法律那个 law。那这个里面大自然法则有一个概念，就是一致性 consistency， 没有一致性就不是法则，没有表里一致就不是完整。OK， consistency 是什么？比如说我今天穿西装了，来这边，对不对？正常嘛，对不对？啊，我右脚穿皮鞋嘛，对不对？那我左脚穿高跟鞋怎么样？哎，你们没有反应呢。我右脚穿皮鞋，左脚穿高跟鞋，啊，我这两下有问题嘛？就懂嘛，我没有 consistency 嘛，我穿衣服这件事情上没有一致性嘛，对不对？啊，我开车来一下飙200，一下飙100，一下不停在路中，啊，这叫没有一致性嘛。我的心跳一下子200，一下停下来，啊，这有问题，医生一定没来看嘛，一定要看心脏科嘛，对吧？这就是没有 consistency 嘛，一个系统里面不含矛盾 ，OK？ 其实你在法院里面都在做这件事情哦，法律的陈述就要一致性。所以你法律来的攻防，就是在证明对方的陈述跟证据或者陈述内容有没有不一致的地方，在逻辑上有没有不一致的地方。美国的法律就是有它的一致性，所以咱那个狗在告赢哎，打民进户就是告美国2006年怎么告？哎，你们美国宪法里面不是写说旧金山合约 treaty 等同于什么？它的位阶跟美国宪法一样哦。你们美国宪法里面接触说战争法、国际法是你们所 honor 的、啊、你一定会遵守的、啊。但是你对台湾人呢、啊欸？你搞我见面想叫我去做兵，你搞我见面想叫我买武器，你只要见面想要改我的国籍，你搞我见面想要改我的语言，啊，你唔对嘛？那叫我提你的身份证跟护照。所以 you are inconsistent， 你们美国做事情不一致。一方面你在 ISIS 在回教的那个地方，克里米亚发生这个独立事件。美国个攻，你这违反国际法。啊，你快点中东那边杀，你讲你做种族屠杀，但是你在台湾做赶快的代志呢？你美国你到底有什么问题啊？
你不一致，所以你给他堵，所以在法律上给他告，告到国务院最后点起啊，放弃抗辩权的一些艺术啊，和你讲我为他讲啊，被逼到墙角了，所以他必须来处理这件事情。下面呢，你看我来写一下短令，才跟你们带到这个概念呢，这样以后你回去离开这个地方就是清清楚楚的一个概念。什么叫 consistent？ 在法律上要做这件事情呢、啊？还有一个概念叫 integrity， integrity 就是什么？叫做表里一致，里面说的、宣称的，你出动的，跟你实际上的行为是一致的。比如说啦，你在村子里面被做老多啊，被做丢落，你做事情要一致性哦。有一些人在吵架，请你去助力，啊，你给处理好些，你有一个标准。但是另外一群人，你去处理人的同款标准哦，你袂使讲对这个人较好，对那个人较歹哦。安尼下开人跟你呛声嘛，讲哎、欸，啊你这样不公平，啊你凭什么做老大？凭什么做阮的长老？对吧？你无得超代志嘛，你的标准不同款嘛，对吧？所以在任何地方，你要做大的，一定要什么？你做事情要公平嘛，标准要一致嘛，赶快嘛！你美国你要做老大嘛，你要做全世界老大嘛，你要根据什么标准？你自己讲嘛，国际法、战争法嘛，啊你有叫这标准啊？你袂使讲去欧洲用这套标准来个台湾，佮往另外一套标准嘛，对不对？所以我们挑战他嘛。看 integrity 的这是个字 ，integrity 你知道下面意思？我跟你讲，它的相反词是什么？你比较容易知道。相反词叫做 dishonest， 不诚实。啊，公开判掉就是 hypocrite， 伪善者。伪善者假装是善人，啊，结果不是伪善者。伪善者积极叠比狗去骂人的话呢 ？State Department， are you hypocrites？ 美国的国务院，你是不是一个伪善者？嘴讲一套，做一套，咱就把这个堵啊，对吧？啊！你放这阵中国的流亡难民在台湾变鬼变棒，变到这个程度，走去美国给你升旗。哦，你旗这假旗，个今麦真歹哦！你难道不应该过来修理他一下吗？不光是修理，把他赶走，这都是咱民进会不会做的代志啊？你凭什么在这边台湾统治？你是什么人？你是中国流亡难民啊？可带来这军队跟带来的难民呢、啊？你凭什么当台湾这边的主理者？我是见败家呢，你要按照战争法来处理我们呢。我是台积本帝国的臣民呢。来，现在先不讲太复杂，来再讲一个，过去简单一个概念的图，让你们有一个 whole picture， 台湾到底啥？过去咱台湾是部落形式 tribe 啊、哦，啊，过来进入大都王国，这个是四万年前发生的事情哈、哦。啊，过来大都王国，过来西班牙、荷兰、大清帝国这边殖民。嘿，什么意思？有一个名词你们要知道，叫做 predator， 掠夺者，掠夺啦，给你讲较歹听啦，讲一个不是抢你啦，就是查甫人对查甫人有性需求，但是不要跟他结婚了，跟你同居而已了。要上你随时上，要走马上走，不对你负任何责任，不要跟你结婚，你跟他同居，啊，没有任何名分，都、就是这意思啊。殖民地对殖民对殖民地的做就跟代志啊，掠夺你的资源。我被对外呼救，所以等到外国来攻击你的时候，大清帝国攻击认为法与不法由贵国制裁之。有听这句话无？就是你外国人你要搞，过去就是发生这件事情啊。日本啊，拍到迄啊，甲去有咱的高耍做人台戏啊，爱就走去大清帝国甲院啊。你是不是要赔我钱啊？因为你的人搞我台，伊讲无，这是法外之名，唔是阮管的。啊、法与不法由贵国制裁之，让恁处理就好。迄个表示伊甲你无关系嘛，他不愿意负责任嘛。啊，代志要甲伊偷物件，拢甲伊摕嘛，就安尼啊。轮到你负责任，他又不要负责任，就是殖民地嘛。掠夺者就是这个意思啦。但是这掠夺者之间互相抢，到尾也是大日本帝国抢去啊。抢去以后，他不是当掠夺者哦，他做了什么事情？他就像男生追求女生，送你花，给你穿漂亮的衣服。把你打扮得好好，后来娶进来当老婆，就这样子、啊。五十年统治台湾就在做这件事情了、啊，都、就是给他冲出去。最后，1945年4月1日，大日本帝国宪法实施在台湾，就是明媒正娶啊，都给你抓进门了嘛。从今天开始，你要效忠天皇要照顾你，你要以换取你对他的效忠嘛，所以他会保护你嘛。那你们名分已经名正言顺抓进门，所以这叫永久性的系统改变哦。从此以后，这个土地是有主的人哦，有主人的人哦。但是伊讲无啊，即卖是中国人搞咱管，还是安怎？那是因为我们又战败了。那属美国，
就美国这种贱，他又把过去强暴你的男生又把他带回来，再羞辱你一次，都像那样，再把你糟蹋一次啊！他为什么要糟蹋你？因为你太强啊！来，后面如果晚到，请尽快坐下。我上课不要打断，请尽快坐下。有谁要先离开吗？谁？有没有这位人？来，尽快离开，我课要继续上下去。外公哈，我们刚才讲过，他们都说语言性是宗教。中国人来台湾做几件事情，通知你。去城、去庙、抽税、贪污，就只几件事情而已。去城、去庙、抽税、贪污，那不用做什么事情了、啊。抽钱嘛，啊叫你拜爷神嘛，啊盖你的税嘛，就做这几件事情了、啊。他更不用跟你打仗，你打不过他，他马上进入占领的第二阶段，直接统治你。他这款的好像什么样？八爪章鱼，他狗你知道吗？章鱼跪一卡，用无同款的代志，给你台湾人抓条条、抓死死，就是安尼。啊，即嘛法律出来啊，这群人都爱走啊，那个赶走，但是下性命不会走一下。台湾人呢，你还搁在孝顺过去，给你找台迄查甫呢？还以为自己是中国人，到中国去寻根呢。这首歌讲愚虐，我好积极，观点不愿意改变，就产生所谓的愚虐。什么观点？过去你有中国去做殖民，两百几年了，你寻根你是中国人啊。所以今麦代志本地搞你处殖民，你反大日本帝国，变怎呢啊？你是愚虐啊！你得过去摕到好处，今麦系统改变啊，你未见啊，继续伫到这阵人给你糟蹋啊！今麦台湾人真侪是安尼啊。我越讲越仔细哈，来，我跟你讲的是台湾是闭幕式哈，来里面会讲到一部分很概念很重要的哈。过去哈，他们就是一种史观，把你套在台湾人的身上，把你套把袂开。我今晚要做代志，就是把这个章鱼的脚一只一只把你剁断，一只一只卡剁好长，你再然后就套把。其中一个流亡史官，他做了三个企图来做这件事情哈。哎、欸，奇怪，我中间跳了一那个台生，我是不是少了一张立体的图案？你是找什么时候的？为什么这个？哦，好，没关系，我跳回来。他们的史官里面涵盖三个主要的元素哈。在我贵给你今嘛主持人他个多所谓的台湾历史或中国史哈。来，举例说，过去有个教授说，台湾人几百、西十几人、十几万人不算什么，有没有听过？有一个教授这样说，对不？这样对不对？当然不对啊！你一定要讲不对啊！当然不对，西用台是咱的，啊，甲咱台是因的，啊，你出来讲这款话，是不是？你台湾人每一个人秀名嘛？过去为什么是这样？你知道，日本统治时代哦，每个人都做户籍，每一个人都。你以向生神下郎，他都给你记录好好呢。阿丽娜维迪亚带两个去乖吼，顶多两个礼拜就放出来。你知道为什么吗？有一个原则在后面哦。总督啊，你那欢恐一个莉莉亚改，顶多两个礼拜就要放走。为什么？后面有一个原则 ，principle， 就是说他是个管家啦。啊，台湾人是日本天皇的臣民呢，是属地一耶，所以管家没有办法对主人的财产做任何处置，是这个理由他不敢对你做超过的代级。除非天王同意啊，无啊，伊刚叫你管你啊，管他的财产啊，是这样。所以台湾人过去拢伫一关很受到礼遇的态度里面长大了。所以形容这中国人自然来画台的台准，你惊一下，吓到了，这是什么回事啊？这顶人是虾米人啊？对不对？台湾人是安尼叫往下惊大汉呢？啊，他用这关扭曲历史的方法，所以教咱的妮娜嘛，所以我甲等于妮娜讲，明天228放假哈。爸爸，我们就留在家里面哈，我们看点录影带啦，哈，就回溯一下台湾历史。不来啦，明天再放假，都同学约好要看电影啊，啊，你做这些微博，啊，无聊。明天放假是快乐的日子啊，我们要卡拉 OK 啊，你在做什么？你看，那妮娜已经受他的教育变成支那人了，他从支那人的观点来看回228事件呢，你放假变成一个颠覆的事情了。228是台湾人的受难日，变成被他颠覆，变成放假日了呢，你的价值观被他扭曲了呢。简单做一个动作，你台湾人都搞不清楚状况了。要讲到歹听的吼，咱头一代人去用台二班，
第二代人 叫去做兵，第三代人受他的教育，这就是灭族的动作啦。台湾人的族就灭掉了，以后没有台湾人了，根本没有台湾的主体性了。从历史上给你受教育，那个黑市命开钱送你小孩子去补习班去接受他的奴隶教育，你还帮他做这件事情呢 ？Motives， 更快的公开罗宣，笑死人了！宣言101是我的，你讲1000次也不会变你的。宣言叫做 declaration， 宣告宣言。哦，我讲呢 ，declare。啊，你谁在 declare？ 你宣言101不会变你，怎么样变你的？101150亿嘛，啊，看你被卖了，你有钱提来嘛？啊，你买到了以后，那个什么产权上面的名字就换你的名字嘛，对不对？就这么简单啊！啊，你有没有那个东西？没有的话，你青菜公公，这就是开罗宣言了。真正能够影响一个土地转移的，就是条约嘛 ，treaty 嘛，国跟国之间的，人跟人之间交换房子是用契约嘛，合约嘛。啊，但是你国跟国之间交易土地叫做 treaty 嘛，条约要很多国做见证。我慢慢越讲越多哈 ，self interest。更改的台湾骗讲哦，中国阿强要给咱爬，咱那是买武器，你就交税，你就买武器。他真正保护台湾不是李志廷、奥平啊，你无在调跟中国爬嘞。中国唔敢跟你爬，是因为美国嘞，美国第七舰队在台湾海峡巡弋嘞，是安尼嘞，这是美国占的所在，中国阿强啊，才唔敢跟你爬嘞。啊，更改第二就跟你给骗啊，所以他就从中间谋取利益啊，卖一个军舰，中国也分得到嘞，江泽民也分得到钱。哇，这个还得了？你卖一个武器，两边人都得到好处，这是什么东西啊？哎，过来，所以国际共同接受这些观点问题啦。我给你被选口是帮助台湾人从支那系统里面走出来，过去支那给你骗黑黑痛，给你救出来。我们的课讲很多哦，但是我不想花太多时间再给你重新用支那系统灌到你脑子里面。我要给你新的东西，不是旧的东西，再给你讲，讲不出来的啦。台湾人不会因为一直讲过功贵体这样出来，我要讲新的东西给你。这是什么？你们知道透视图是什么东西吗？透视，框面给它套，看到 3D。这边有四个图，你觉得哪一张图会看 3D 看透视最清楚？哪一张？认为是这张，请举手。去丢一下。来，认为这张，请举手。好嘛，有人哦，来啊，认为这张的，请举手。哦，遐侪人哦，啊，认为这张是，这才对啦！你们真的是历史被扭曲的不行欸，三个都一样大，你怎么看得出来景深？景深就是你要前面的大，后面的小，你才看得出来景深嘛，叫 perspective 嘛。啊，你如果三个一样大，你就被扭曲了嘛。啊，你有一种特别大的黑网喊，这是过去国民党给你骗的代志嘛？他讲在一个历史里面，没有按照大小来讲。他特别强调部分历史呢，跟你讲台湾历史，就讲一大堆什么郑成功有诶无诶，结果那个才几年，范围才那么小，他跟你扩大嘛，啊，你听到90%都是这种东西，你以为这是就历史啊？台湾历史戏班你，你哪这看不清楚？我看你中国人嘛，真好跟你骗诶。我们就是用那个图示告诉你什么样看事情的，来啊，我要再调整，再讲一些东西哈。在法庭上面讲的是证据，对吧？禁锢，可是证据有很多啊，你不是每一个证据都一样重要，对不对？证据有比较有说服力，比较没有说服力，对不对？还有假的证据，对不对？假的证据又放到这边来了，叫做伪造的了。啊，在对的真的证据里面还要分 A、B、C、D 级。A 级证据是什么？叫做科学证据，越上面越接近客观，越下面越接近主观。主观，比如说证人的观点，出了车祸。我看到那人跟那人弄，你的证据算证词吗？不重要，因为是观点，这里面牵扯观点问题哦，对不对？看你从哪一个角度来看。后面为什么有进出的事情？要上课吗？我上课的时候就是上课，你要拿的话，等他有人来的时候再处理，好不好？好，谢谢。来，客观、主观 ，OK。那客观的话，基本逻辑推理，比如说进化论，进化论吗？对不对？所以它不是真理嘛？啊，推翻它很简单，怎么推翻法？外公没有进化论，因为你每次挖到的东西都是点点点，啊，恐龙一挖就挖一堆，可是中间的过程的东西你挖不出来，
还在吧？点点点不能连一条线啊，你不可以假设它是连成一条线啊，所以这是很自然，逻辑推理就可以推翻了。来，物理性质，碳十四半衰期，很简单嘛。我家后院挖到一株女尸，我认为她是50000年前在这边的那个住民。还什么证明？青菜公公，现在有一个叫做碳十四半衰期的灶，根据碳衰退、同位素衰退的程度，他知道哪一年可以定位的哦，50000年以内都非常准的。这叫物理性质、化学性质、氧化。我家挖到一把刀，我说是以前的人就用的刀，潘医生哦，看你什么时候住好的，什么时候开始氧化，到现在时间多久，算得出来的，不是你随便可以讲的。第三个，生物学人 DNA 这个当然我要被讲的哈，现在哈、哦、要做 DNA 研究很容易哦。金妮娜，这小孩子是不是你的？以后财产是不是你有一份？很简单嘛，送到实验室里面血液化验，他是王永庆的孩子哦。那血拿出来，头发拔下来对一下就知道了，是不是他的孩子？马上就知道嘛，没我再掉片，两天就出来了。过来历史文献 ，history document， 条约合约哈、哦，我来讲哈、哦。哎，我错过一个东西呢。讲到观点的问题呢，为什么观点那个地方不见了？我待会再讲这个哈。我刚才讲到那个历史观，我错过一个部分，我再给你们补一下哈，念一下这句话哈。人家说徐老师你说历史哈，有点咬。我从小就不喜欢历史，但是我跟你讲，历史很重要。史观非常重要，因为历史牵扯到一个观点的问题 ，point of view, perspective, 观点的问题。史观很重要，观点会影响你的立场，立场会左右你的选择，选择之后会产生行为，行为会决定台湾人的命运哦。我再念一次，史观很重要，观点会影响立场，立场左右选择，选择之后产生行为，行为决定台湾人的命运。所以我都讲公开历史整个那一套史观。给灌输就是影响你的立场，影响你的选择，说多你给你影响。外公哦，说到观点哦，你有你的观点，我有我的观点，对不对？男生有男生，女生有女生的观点嘛。北美印第安人有印第安人观点，北美有白人的观点嘛。那谁的观点比较重要？不一定嘛，对不对？谁比较凶，谁比较重要嘛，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北美的印第安人继续坚持他的观点，他就灭亡了对不对？当初被继续跟北人拍，已经嘛无去啊嘛。观点这么重要，看你有没有实力嘛？你的实力定观点是谁的嘛？不是说我有我，你又怎么样？一个男生一个女生，当天结婚当天晚上就可以吵架呢。哎，杂波贼呀！啊，太太煮几下菜放在桌子上，啊，男生说啊，菜煮好了，进来做决定啊。啊，太太说没啦没啦，我还有好几道菜，还啊够几道菜要炒，你得要先吃啊。啊，先生说没啦，阮家拢是待到顶做会了才开始吃啊。我们太太说：“不要分到做行李哦，向行来向行家，啊，这样就可以吵架，对不对？为什么？因为不同的观点啊，你把你从小到大的观点习惯带进婚姻里面，啊，跟另外一个从小到大进来的就产生冲突啊，啊，冲这就可以冲突嘞，啊，冲突哪较好的就是安那，听按照其中一个观点去进行嘛，就是谁爱谁多，谁就让他嘛，对不对？啊，如果谁都不让呢，最后就离婚下场嘛，对不对？”啊，差个不了的，歪了算了，对不对？观点重不重要？这时候可以吵哦。人跟人顶多是离婚哦，可是国家跟国家观点不同的时候是灭亡哎。它中间不是冲突哎，是战争哎。那个中间的代价是很大的，不是你这么青菜公公哎。这是生存之战哎。所以观点重不重要？当然重要啊，史观很重要，观点影响立场，立场左右选择，选择之后产生行为，行为决定命运啊。是安尼呢？你台湾人，你现在来家就产生一个新的观点了、啊。我给你一个新的观点了、啊，你要回去面对那个事情了、啊。我们挑战中华民国这流亡政府，你这是什么观点？为什么可以跳到我身上？是这样子呢？来，我现在再跳回来哈，杜小姐，讲到这个东西，我的东西啊，民政府跟你讲的东西都是很理性的，我们只给你历史上的文件、历史上的事实、逻辑的推理，没有叫你画一个大饼，叫你去追求的，不是哦。是很 reason rational 的 thinking 啊，讲到 history document， 一个男跟女的结婚哈、哦，容不容易签那个婚约不容易嘛，对不对？中间有起起落落，我们等下寡这代志，对不对？两个人签在同样愿意在同一张纸上面签下那个婚约都不容易了，更何况
旧金山合约是46个国家同意签字的，是不是它的有效性远超过你两个人签字？两个签字都不容易，46个国家同意，而且坐飞机坐船到同一个地方去签一个条约，难啊，这个旧金山合约了，它的位阶当然远高过你讲的其他东西嘛，对不对？这就是所谓条约的位阶了，所以是等同于宪法嘛。46个国家都不敢管人，嘿，一旦同意一件事，那难之在加难呢。这是战争之后的条约呢。来下一个 ，archive， 今天没有时间讲那么多了。来讲到 DNA， 现今活在世界上的人，这个图你有没有看过嘛？哈，有没有？有没有讲员跟员？没有讲过。来，国家地理杂志哈，有听过这个频道嘛？对不对？他们很有钱，他们就做一个案子，因为现在 DNA 很发达。所以你只要用那个棉花棒在口腔刮一下，送到实验室，两天就出来，告诉你几亿对的染色体的排序，不是染色体，基因的排序就列出来给你看。那狼哈，在传宗接代的时候，你会染色体会复制，复制过程当中哈，所以你的小孩子会长得像你嘛，是这个原因嘛？啊，复制过程当中会有一些误差，误差会产生叫做突变，这个突变就好像一个记号，所有从你这边生出来的小孩子身上，都会带着这个记号。对立家揣弄也有些记号，那你在后代再生下去又有这个记号，又有不同的记号，是安尼啊。所以国家地理杂志可以用这个方法把你追回来，列周星系下人，有意思哈、哦。就他把全世界人抽万样本空间，70万个样本空间，七十万就多哟。你们有做实验人就知道，70万是一个很大的样本空间哦。把全世界人对对来切出来，现今活在世界上的人哦，所有人只。来自同一个源头，6万年前，从什么地方来？来从哪里来？非洲啊！今麦哦，今麦我还这干的狼，所有的人都是从一个点来，就从非洲6万年前，有意思哦。上次有同性高工，不啊，我课本上有讲有三点动人哦，仅干单嘛，他的 DNA 现在有没有活在我们世界现在人身上？没有啊，没有啊。现在所有的人身上的 DNA 只有来自一个源头啊，你讲的三点动人老早都灭掉了。所以不用讲那个一个人，只有一种人从非洲来。啊，像本德西，徐老师，你讲非洲人有点太远了。我从哪里来？他比较有兴趣，对不对？啊，从哪里来？咱台湾人对调来，真简单。你讲，看这个 M174这条线，这有数字诶，哈，你自己上网查，这不是我编的哈。来，他做了计算，国家杂志叫做 Dr. Spencer 这个人做的哈。你看，对家行，走到南叶门，再走到印度南部，再走到马来半岛爪哇。再几百台湾，4万年，即阵的时间4万年，4万年之后再去日本一部分，再去日本，啊，过来呢，就去所谓的朝鲜半岛北部，再最后进到所谓的中原地区。啊，这个中原地区，这个所谓的这个地区来的有什么人？我有从非欧洲来的，有没有看到？从蒙古下来的有没有？有印度上去的，有越南、缅甸这边上去，十几种人走一家，这2万年前、3万年的叠加。所以谁是杂种？中国人，我不在大陆，这类土地来的是杂种嘛？没有错嘛？在一个土地上，贵啊，杂金狼爹来的，谁突然能蛮离？不是杂种是什么？是吗？没有错啊，我没有在骂人，这是陈述事实啊。所以你台湾人是，一直韩国人说他中国人祖先，对不对？中国人起个背起，当然对啊，你一部分的中国人就是从韩国过去的啊。啊，可是韩国人从哪里过去的？日本过去的 啊日本从哪里过去？台湾过去的啊，我们4万年前在这边啊，所以我们是中国人的祖先啊，没有错啊，是伊都爱给咱拜，不是咱给拜呢。啊，你若个拜中国人做你的祖先，你已经背做啊呢。你若登基拜你中国人做你的祖先，你背做背什么做？背你4万年以来的祖先啊，你4万年前来的祖先，你无个拜，你给拜迄支那人统治你200多年就变成祖先了。笑死人了！那你毁就蠢呢？但中间如果高沙族的后代，你要很骄傲，你身上血很纯的呢？为什么很纯？我给你一个简单的证明：在一个土地上生存了4万年，没跟外面接触，你不纯才奇怪，是不是？就蠢了呀！为什么不能跟外界接触？船只不能出不去嘛。所以大多斯宾讲过说 ，The greatest history book ever written is the one hidden in our DNA。最伟大的历史故事是记载在我们的血液里面的。黑伯都骗人，不是用人的编造的故事被给你骗，黑伯好嘞。
我们现在科学证据贴出来嘛，一级证据贴出来，你身上的血告诉你自己是谁嘛？啊，你还会去拜中国人的祖先吗？不是嘛，伊都要给咱拜，不是咱给拜嘞，倒过来了吧？你要追本溯源是追到台湾嘞，这个时间点，六万年、五万年、四万、三万、两万、一万，啊，这时间点，这图也不是我画的哦。啊，这样，你叫什么名啊？你是谁？我伫拜国拄到你，你就叫拜国好了。哎，这句话是不是很好笑？为什么好笑？为什么好笑？我要问你哦，为什么好笑？哎，教义公，哎，这个我先跟你讲这个故事好了。你们知道为什么叫星期五从哪里来吗？鲁滨孙漂流记啊，鲁滨孙漂流记是在1719年写的一个小说，有一个白人坐船遇到风浪啊，船搁浅了啊，就放在岛内边起一个草屋。啊，对啊，能够给了当地的黑人来找伊。哎、啊，看到一个人，啊，我礼拜五碰到你，你就拜个。啊，你们觉得很好笑，原因是什么？你们自己都想不出来哦。我跟你讲，应该是黑人改好名，不是伊改黑人好名嘛。住在那边已经几万年是欧人嘛，啊，你白人你凭什么改人好名？是在白人观点嘛？哥伦布发现新大陆吗？不是嘛？新大陆老早就有人住了嘛？怎么是哥伦布？北美印第安人叫印第安人吗？是不是？不是嘛，是北狼跟侯米埃嘛。本来做北美地区有很多种 tribe 的人，他没有名字的嘛。阿联我问过来，啊、台湾人是什么名？波亲的名叫啥？都叫台湾，唔是嘛？叫啥 ？Formosa 嘛，唔是嘛？啊，应该叫啥？我来讲，波亲本地无名了。为什么没有名字？你住在这岛上，自给自足，想到名？你没有离开，你以为世界就这么大、啊？是外面的人进来接触你之后，伊改你好名嘛，所以真的说葡萄牙人看到这个岛 El Formosa 讲出西葡萄牙语啊，在开秀界名嘛。可是之前几万年都没名啊，只有岛上的人互相叫名字嘛。名是什么意思？就是我要跟你做生意啊，是要跟你讨论啊，是怎么样？我改你好名嘛 ，Identify you 嘛。啊，你若接倒来就无人改 Identify 啊，当然你没名嘛。但是我个人学 Formosa 较好听。冯茂小也是正式的名称，怎么证明？来，哥哥，他在毛利人来台东寻根的，发现传家宝了。毛利人来家哦，哦，因为女学生看到家，哇，这玉器高，手上戴的环一模一样，那那就奇怪，没奇怪。那、啊、那时候考古学家、历史学家认为他们从库克群岛、波西米亚地区来的，甚至于发现毛利人跟台湾的原住民的 DNA 很接近，也不用很接近，不来得及，因为我 A 级证据讲出来的嘛，人是对咱家出去的嘛。啊，就得到证明了，所以你后面很多考古家、历史学家的东西就可以丢掉了。为什么？他们以前都叫 hypothesis， 建立假说，然后求证，考古求证。啊，你的假说错误，你就重新修正。但是咱基本上一级的证据给你造出来，所有东西 fitting to the puzzle， 完全清清楚楚啊。啊，你台湾叫什么名？贵溪叫 Formosa 嘛，哈、啊，来，1920年，对吧 ？Formosa 的 beautiful， 比几个轰炸台湾的照片，美国从飞机上面拍的照片。Tons of explosive for Formosa， 刚好用台湾，无啊 ，Formosa 嘛，对吧？啊 ，San Francisco Treaty 来对讲讲 ，Japan renounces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 and Pescadores， 就是这个意思啊。Formosa 啊 ，Pescadores 就是澎湖啊，朋友啊，都、就是安尼。这是我来讲，讲到朋友，讲到直接的吼，你合约上面买厝吼，上面也是青菜小工，这是阿草啊买不？还是阿？啊，阿英阿贝，干美山的贝山，你不是用人家的绰号坑在合约上面嘛？你合约上面一定要写你本名嘛，本名嘛。啊，这是很重要的合约啊。啊，台湾人本名呀，还知不？旧金山合约都要写你本名，别再写台湾呢。一下讲 ，Formosa and Pescador 呢？啊，不，你那现在斗到一堆堆，你怎么证明说切了哪一块地在条约里面？这就是咱正式在条约上的名字嘛 ，Formosa and Pescador 嘛，爱在吼，这是咱正式在国际上文件上的名称嘛。来，存在感，你主持人我还准，什么时候你知道你这个人存在？当时开始知影，知道你有这个人存在。外公吼，从妈妈喂你奶的时候你就知道了。为什么？你等他出息，八到腰嘛，号嘛，啊，你就给他喂奶嘛，啊，他就透过跟妈妈的身体接触，他知道哦，原来除了我以外，还另外一个存在来 identify 你自己嘛，这叫存在感，英文叫做 sense of existence， 我存在这个世界上，啊，慢慢弟弟妹妹跟你玩，啊，过来爸爸跟你浪，对吧？啊，就慢慢建构你更清楚的存在感嘛，
因为你的 reference point 参考点越来越多嘛，就越来越确认自己的存在感嘛，对吧？啊，如果一个人从小存在感很强的人怎么样？自信心就强，自信心强的人怎么样？学习力就强，学习力强的人怎么样？就 capable 嘛，能力就强嘛，以后就可以贡献别人嘛，对不对？可以帮助别人嘛。但是这个过程出了问题，从一开始主持人哇，不都要得好，啪来掉吹背。婴儿呢，打出席准啊，都有机关代理怎么办？怎么办？我像过去吼，我在育幼院里面吼，有带糖果、饼干啊，好吃的东西，带他们做游戏，啊，希望小朋友来玩。啊，每一次吼，我去不同的育幼院，都碰到同样的事情，就是总是有一两个小朋友躲在桌子底下不要出来的。啊，我后来问老师什么代志，结果他怎样？因这种以受虐儿。伊都不爱你，怎样你一叠下啦？就是没有存在感的小孩子，就可怜呢。从小叫人领地大汉，就是出席中叫领地个大汉呢。这个过去的台湾人的遭遇呢，咱拢是受虐啊。为什么？我是台湾人，扒落去，我台湾人要跟台湾发气啊，发钱，我台湾人写到唔对吧？我们这是受虐而长大呢。我们在建构我让你认同的时候，我讲母亲教我的话，一准叫否定，无单机，佮叫你讲中国人的名呢？你不光是受虐儿呢，你还是讲鬼的名字呢？为什么是鬼？中华民国的流亡政府离开他的身体就是鬼嘛，孤压禁管嘛，这就是鬼政权啊！中华民国身体在中国啊，啊台湾不是的受灾，这不是鬼是啥？爱造来加重呀！我就来讲解故事吼。过去有一个地方叫做格拉森，在圣经上，来尽快坐下。我课讲到一半，尽快坐下来。有一个地方叫格拉森，这个地方是天然的石灰岩洞，中东地区哈。那水低了就一坑一坑，对吧？啊，就喝引来坐下，当棺材啊，狼戏也包包的带来对。久而久之，这个地方变成坟场。啊，你知道坟场西狼贼嘛，对吧？西狼贼下面贼摩西那贼，对不对？啊，摩西那贼料就会发生什么事情？鬼附身的事情嘛，哈，鬼啊附在人身上啊，就来在村子里面刚好有一个人被鬼附身，哦，鬼啊附身，啊就哦，无穿衫啦，无当起我唔免食饭，规身骨垃圾鬼个，鬼刚将，啊村子来人讲，哎，这袂使，规去用铁链，铁链那个白白卡无代志，结果这人够力哦，又把铁链挣断，又冲到坟堆里面去叫，啊有一天耶稣来了，亚索代表真理嘛，耶稣来了，啊这人就穷于亚索逃警。跑到耶稣前面说：“永生上帝的儿子啊，我时间还没到，你今麦就来是安怎？是要叫我今麦就下地狱哦？”亚索无甲伊给讲话，他只跟他讲说：“你叫什么名啊？”只问他一个：“你叫什么名字？”啊，你知影这人讲不出来，不，我叫做群。伊讲我的名叫做群啊，一群的群。你知道为什么叫群吗？因为附在他的身上的鬼很多啦，就这鬼在伊身躯顶啊，伊叫群啊，一群的群啊。亚索讲：“对这人身躯顶管走出去，离开。”啊，这鬼就接受命令，马上要走啊！因为真理来了嘛。啊，鬼跑了，啊，跑的时候遭到敌啊，刚好两千头猪就附在猪身上，猪就冲到海里面，全部淹死。啊，这个人恢复理智之后，杀情都等来，啊，旁边人个门伊都知影名啊。这个鬼是台湾人啊，你是什么人？我台湾人，我嘛是中国人，你看，你讲鬼啊名嘛，你自己的名字讲不出来嘛，你讲我是中国人嘛。台湾人就是叫鬼附身嘛，再给讲鬼啊名出来嘛，你连自己讲自己是谁的能力都没有嘛。基本上是法理出来之后，你才醒起来，你才知道你是瞎人嘛。你知道自己是谁之后，才知道怎么做啊。这是头一波呢，鬼啊尽管都赶走，但基本上下生啊，不然鬼啊走是什么人？当机啦，老师，下生啊，不然鬼啊走是当机啊。你对只讲什么？你讲下人歪有鬼啊走，当然是我歪有鬼啊走，我没有鬼啊走，就是法理出来，你头脑要清楚哦。上我的课哦，讲话你起码被做官员哦，恭维出嘴进京，你要先思考，不要乱讲话，一讲话就要有意思，因为你以后讲的话是有力量的哦。官员讲话就说到做到，要不然你不要讲，对不对？要学会这件事情哦，你去凊彩跪给大家，然后凊彩恭维哦。都不负责任嘛，随便跑，像拉屎一样啊，像放屁一样啊。过来那边做民政的官员不可以这样子，
你讲话你要 mean it， 真的是这个意思。先想过做了决定以后再做决定，真的哦。或者是对台湾人讲的哦，但因为以前都没有负责任过嘛，你就是随便国也没有人在乎，你就随便讲话嘛。但是你要当官员之后，你是有权力在身上的人哦，你讲的任何一句话会影响很多人哦，所以不能乱讲话嘛，乱讲话就要下台嘛，对不对？你们换了位置要换脑袋哦，思考方式你的习惯都要改哦。过来，被抓到贼窝的王子在发现自己真正的身世后怎么办？你今晚怎样练习下面狼不？什么人？不是台湾人，台湾人有什么了不起？这哪够啊？你想可想要顾台湾人不会让你回去掏白起来啦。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啊，你知道拿那个身份证的意思是什么吗？外公你在台湾人继续被人家统治。今天你也这样掏白起来，是因为你的身份被确立。你是什么身份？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哦，是安内利在受到战争法的保护哦，因为你是被占领地的百姓，所以你的身份证就重要呀。你台湾人什么了不起啦？公开派你啊，人家继续给你统治。印第安人什么了不起？住保留区啦，因为你是弱势团体嘛。我刚才讲这是生存战争，你也给人起来起来，是因为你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要接受战争法的保护。你上面有人叫做天皇，你是因为你是天皇的臣民，你在受到保护。当然没什么了不起，在这世界上很少的一多一撮人呐、啊，人家是随时在大国的政治底下，你会被不见的。但是你如果是大日本帝国臣民，你不会不见，不仅不会不见，你还恭维这个昂西埃，这叫做王子嘛？你凭什么叫王子？王子是什么？有地位的啊，有名称的呢。我们是青菜几类人活在遐呢？全世界多少的那个少数民族，到最后现在都消失掉了，语言也消失掉，人也消失掉了，在这种大环视之下，很多人都不见了呢。当然啦，电都自以为了，台湾人有什么了不起的话，真的会不见掉。你今天拿那个身份证很重要哦，你不要小看那一张，那是翻开来后面写 Under the jurisdiction of USMG， 就是在美国军政府保护底下的人哦。所以国民党在我们刚刚对立安诺嘛，是他怕我们，不是我们怕他、欸，你不要搞错了。我们大喇喇在登报纸，大喇喇把车牌开上路，就是安尼。英吉要被招罗啊，他们的谎话编不下去了，我们挑战他哦，过来，那怎么办？你知道你这是谁又怎么样？回到原点重新出发，回到哪一个原点？回到战败那一点。过去咱北部阿公阿嬷那代就是不愿意承认那是战败国啊，走去认同中共，了后才有今仔日三代叫用领地啊。你那时候如果坚持说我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他不敢对你怎么样，他非得要按照战争法解决，结果中国人给你骗，给你吓。做中国人没事，你不用做这么多事，好好好就去带去了，带去了死了，刚好中人家圈套，他叫你去当兵你就当兵，叫你买武器就买，你是中国人嘛。所以当时我们告赢的时候，美国被他进过来行合理的时候，林志森博士被推开，没咧，等下满家死的，你没有资格。为什么没有资格？那、啊、你拿什么护照？中华民国护照。你是什么身份证？中华民国身份证。啊，你中国人你是另外一个提进关，对吧？你要大日本帝国臣民才可以啊。所以米国叫人做的第一工作是什么？拿身份证嘛。啊，怎么拿？回到那个历史上的原点嘛。大日本帝国战败那一点的时候，你是不是这块土地上的居民？你是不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你在户籍上有你的名不？有你阿公阿嬷阿祖的名不？这样才证明你的 identity 啦，才受到保护啦。你知道吗？啊，我时间不要这样了，你的政治身份才是保护。你是台湾人 ，So what? You know you are Formosan. So what? 有吗？又怎么样？是这个才让你起来的嘛？来，西班牙国家主席，那个台政我还有多久？到几点？3:30，所以我要15分钟之内解决。OK， 好。西班牙国家法院19号根据普遍管辖权原则对。中国前国家主席江泽民、国务院总理李鹏五名中国前任高官发出逮捕令，理由是这五个人涉嫌对西藏犯下种族灭绝罪行。这将使得江泽民人若走访国外，可能遭到逮捕。中国官员回降，强硬的回降，哪个国家受理此事，将是自取其辱。有胆就来吧！西班牙是一个大国，是不是？不是嘛？小国嘛？啊，中国那么该出力，为什么不说我开始禁运所有的商品，你也不能卖来这边，我们也不卖过去？
啊，那个修理的好啊，为什么不敢？因为西班牙属于欧盟嘛，它代表整个欧盟呢。欧盟那个不是中国的爱企业嘛，它靠它赚钱嘛。但是这只是一个理由，另外一个理由是什么？一经这样做就干代志，经这样给我们脏掉。你知道中国怎么灭绝西藏人吗？大量中国人移民到那边嘛，基本上没台人呢。大量中国人几百个，一男的好啊呢，对不对？所以他大量中国人，所以把他达赖喇嘛很细密啊，揣起顶囊逃走，招一堆印度德兰扎拉。为什么他要做什么事？你知道？要留他的种啊，没老爷敬啊，他种要被灭掉了。你一眼给我挖，大量中国人跟你烂吗？就台湾基本上做的代志嘞。你被种族灭绝，已经被疗愈尽嘛？所以过去台湾人看中国人来一阵，北部讲啥，卖给我外星人，卖给我中国人，有无？那是人吼基本的本能。一阵人来了，你惊跟你的进无去，甲在安尼甲你的你那讲，虽然他法理不懂，但是本能的反应。因为你会不见了，你后一代你也断双了，南人你被认同谁啊？就没有属于台湾来嘞，是这样子呢？你没有这个 identity 啊嘞？你跟我们骗去，你想你中国人，那都害啊呢！我还讲哦，中国人很坏呢。一方面讲熊猫被灭掉了，熊猫啊，都被没去啊。我们要全国之力去保育熊猫，所以要留几个保姆再配种，给它增加，对吧？你对动物是安尼，想你对人安尼，你为什么想办法把西藏人全部灭掉？对不对？中国人来这头呀、啊，大量中国人来台湾要跟你烂吗？难怪你不知道你是台湾人啊！你的种族被灭绝，你不知道吗？台湾人还没觉醒，还想自己中国人吗？你现在讲台语都台湾人的语言，那不是啊，你是给我汉化，给我支那人啊！我讲全世界没有汉人啊，有没有中国人啊？中国人是个统称嘛，你中国人那些国籍的下子写个，表示你中国人是一个统称嘛，汉满蒙回藏嘛，已经是统称啊，也没有汉人啊，要不然你把 DNA 拿出来嘛，科学根据，你把所有的支那人或汉人 DNA 拿出来。啊，以后我们就检查我身上有没有这个嘛？没有办法嘛，你拿不出科学证据来嘛，就是这样啊。啊，台湾人给我们骗骗，结果就写这嗨嘞。这是犹太人过去被种族屠杀，所以他对这件事情很敏感，做了一个定义。什么叫做种族屠杀？这有很多，其中一个 forcibly transferring children of the group to another group， 就是把你的囡仔送给对方的教育系统受教育了。咱今麦囡仔就是这样。你受到中国流亡难民的教育啊，咖喱是中国人啊，咖喱拜国旗啊，每天早上去升旗啊，这就是种族屠杀呢。你把你的小孩送去给他受教育，就是种族屠杀一个动作呢。台湾人你不知道啊，还个考试，黑心嘛，叫你读不落去，还叫你背，还给你考试，还加害。我时间无遐济吼，我今日吼在时间点上面拉长你们的时观，在空间上从不同角度跟你讲，让你完整哦。过去哦，你看历史怎么扭曲？你怎样接对斗嘛？哈、哦，右半边都不是他的嘛。我还讲离谱的是什么？他在讲郑成功占台湾，对吧？哇，我听下给不？你知道他的势力范围多大？阿内尼亚啦，就说郑成功占台湾，邱西郎就占台南尼亚啦，其他地方都不是他管的嘛。是他管的话，你拿出证据来嘛？你要管这么大土地的，要派多少人？你的心想怎么发？你大清帝国发了多少钱给他？没有摘掉啦。大金六改你的财政有困难，还要发钱给你来这边管台湾，加 BI 嘞。反而他大日本来统治来的时候，他花多少钱？帝国议会要通过预算的嘞。我待会慢慢给你看。过去这边是荷兰人的势力范围，那是西班牙人的势力范围，上面是大渡王国这范围。所以你过去都是中国人支那人的教育，谁闹谁个就套对了。不要再去念那些东西，不要浪费时间去背那个。我跟你讲，什么是科学证据？来，这是大日本帝国的。总督，我给你补一些这些历史哈。1895年，明治28年，第一代总督华山之际，军政转民政，领台善后，租税减免预告，地方官制，委任立法制度确立，台湾总督府评议会创始，司法制度确立，地方法院、复审法院、高等法院警察制度、理番制度、医院设置阿片制度、教育制度由变电影实施，定期航路开始，度量衡改正，财政金融制度旧税制改正，大阪中立银行进出。你要统治一个地方，要银行进出啦。波及是不要办代级，是不是？你一大堆，你们如果学着行政管理的话，你要注意看怎么一个国家进来的时候，怎么样统治一个地方，做了什么关键性的事情，要多少 budget 预算去使用，这都不是没没嘎嘎好你看哈。
1896年，明治29年，台湾总统临时法院要做什么？法院啦、啊，地租啦、啊，对不对？政治法院，公医制度开始，医院进来了，学校制度、教育制度，三战警备法，明治29年，乃木希典，阿片渐进，阿片把过去把它除掉哈，医院设置，来1898年，明治30年，第四代总督儿原太郎做什么事情？那时候主要是后藤新平在做的哈，警察司狱官养成。机关设置、保甲制度实施、土地、水利事业、地籍调查、大小租权、地方制规则制定、基隆跟高雄港主港工程、全岛铁路计划设建设、北医十间、总督府医学院，哎，你要医院要有医学院哦，因为设医院要医生，医生要受教育哦。台湾银行创立财政20年计划，20年计划最后是预定让它财政独立，明治38年完成，离灾救助基金公布实施，祭祀工会残烛废止。你看，遐侪代志呢，唔是代志，唔是恁工人想想遐简单，唔是咱工人想遐简单的吼、哦。来，这是你自己上网，你们会日文的话，自己上网到日本帝国议会，他都到现在为止，你都可以看到那些资料。每一年编了多少预算到台湾来建设，都在这边嘛。现在就清楚啦，军事费用寡贼，建设费用寡贼，没有钱怎么做事情？大日本帝国在台湾总督遐贼，你看。内地移民中央研究院、化学部、卫生部、松山疗养院、地下街道、地下水道，哎，中国啊，跟我们这样用下水道。迄阵你看，1906年已经开始走啊，大正、台湾电力株式会社，有无？纵贯铁路都全通啊，你看，1919年迄阵，日本天皇诶王储啊，要来台湾啊，台湾有人顶梁下，这个叫田健治郎啊，我特别要讲这个皇太子殿下台湾行。啊、台湾就顶梁下跪改工啊，无啦，这就乱的卖来。结果你知道他写了一个给天皇的信，写什么？台湾思想的恶化，是因为在台湾一定卡心啦，无几个人啦。但是因为伊是社会主义，啊未到危险的程度，一般人民是很忠实顺良，敢是一视同仁圣恩，没有危险力量来。哎，过去大清帝国通敌台湾人，拢跟台湾人讲啥？男无情，女无义，对吧？3年一小反，5年一大乱，对吧？我讲个派天啊，就一个女人的角度，如果是女生，啊，你搞她照顾得很好，为什么要跟你反，对不对？啊，你搞她领地，我再跟你换嘛。啊，日本时代为什么咱北部一带拢讲日本人管我好？是不是？我们还在怀念当时，表示你真的对我很好嘛？结果喏，代志我都骗诶，编不出这种故事的嘛。一定是过去你搞乱，再过3年一小反，5年大乱，你逼官逼民反嘛，在安内嘛。但是现在已经田健治郎公鸡官位，不要是台湾人民真正就好呀，对吧？这过去的台湾人呢，你讲起背时代，从台湾出国留学的人数有多少？你知道吗？20万人，你不敢想的啦，还是个帝国啦。这是过去的台湾人，我这个照片哦，好恁看哦，这1920几年的台湾人哦，你比留学日本哦，在留学欧美哦。去美国、去澳洲读册哦，这个等这个说杜聪明台大医院那个早期的创始哦，而且黄条琴跟因某了，哎、欸，迄阵的台湾人穿的衫哦，比你们在座各位女生哦或男生哦都较秋了，随便这个法国高级定制服啊，你看那个项链，那种类似，他的发型，男生穿的西装，不是你们在座哎，这才是台湾人呢。啊！你想那穿衫，今麦开始拢被难民受影响了，大家拢不要穿衫。我真的，你阿公阿妈做的时阵是安尼，是这个气质，这种长相，这是台湾人的长相。我把同学录抓出来给你看，好吧？严水龙、严春安、吴锡元，你看美术塔、美术塔、化学塔、经济塔、神学塔、政治塔、医学，你管我这？到美国 France 到意大利美国的 Illinois 有没有？Columbia，这几问亲戚啊，然后过给吧。哦，一个 Illinois， 你看每个一个 Illinois， 你看林县长啊，这是给考察啊，过美国不同的大学，时间点1920几年，你看1920年、1925年在那边留学，不简单嘞，那时候的台湾人是安尼嘞。但是接下来有一个混蛋哦，一个叫做黄朝琴、黄条琴，他在做台湾的，你过去怎么个混蛋哦？我来讲一听哦，美军要来占台湾人工。甲美国人讲，阮是台湾人，嘛是中国人，就是伊。美国人说好，安尼你中国人，我来当作中国人处理。你看伊做啥物代志？伊为恁内，你看南读册读到尾个南京政府外交部。哎、欸，这也工作呢，就奇怪。你日本
常想让去南京政府外交部做代志，都表示他认同中国人嘛。这就是我讲的愚虐嘛。明明是日本人的通敌，你明明拿日本的护照，给去效忠中华民国嘛？南京政府外交部嘛？爱知不？啊，那台湾人安尼叫出卖，安尼知嘛？你要点出来嘛？做什么代志？这个就被抓下，有啥好骗的？来，过来看看。我可能要跳一下哈。那个台政，我有那个哦，有一些图哦，在这边，你看，过去1943年，全台湾小学共1099所，学生932525人，台湾人的义务教育普及率71%，全亚洲只低于日本，已达先进国家之列。1943年，哈、哦，过来，你看，1928年确立台湾台北帝国大学，奠定台湾学术的基础。日治时代，台湾人留学日本风气相当盛行。1945年统计，曾留学过的台湾人共计200000人之谱，统计数字啊，20万人，台湾人都几个人，200000人出国留学、欸。水准高不高？那么高嘛？啊，我接下去用的照片，我是从这些地方拿出来，我要给他们一点 credit 啊。那个台中，我可以开始看那些图片吗？你帮我放那些图片。从那个大清18多少年的时候的照片。为什么我这个也动不了，那个也动不了？照片有没有？等一下，好，没关系。我跟你讲，台湾人要讲独立吼，要回到最基本的问题，最基本的概念。说了法律，有所谓的这淡水啊，这淡水，就等到高级班你们讲复杂一点。来下一张。啊、哦，较早日本人还袂入来迄阵的台湾啊、哦，来，讲起我来讲起啥 ？Q B O 抽税贪污嘛，就是中国支那人做的代志嘛。下一张，这是啥物件？你来创啥？我来讲槟榔西施啊，我无骗你啊，阿嬷伫卖槟榔啊，他真的是槟榔西施啊。你台湾人，你食槟榔食个大约禁止都很难吗？你不要叫美女来卖槟榔嘛。你叫阿嬷来，马上就减少那个人口嘛，槟榔吃槟榔的人口马上下降嘛，对吧？阿嬷得买槟榔啊，这槟榔啊，吹过得加，就像那下一张，西乡重道牡丹社事件过来。哦，较早高沙族的人有一个习俗，叫出草，出草就给人头剁起。哦，还有日本人讲袂使过安尼哈，过来。啊，那时候北白川宫亲王在奥迪登陆台湾一阵，打赢割让了台湾料，一边几百嘛。好、哦，来下一张。你看，刚才高沙族被收编了，因为战事，徛在日本军的后边。哦，啊，你看一个人，每一个人拿一个德国，德国顶上拢挂啥物件？迄种狼头，迄种狼头，什么菜刀？狼头啊！过来，过来，啊，这是因为嘞。节庆庆典啊，高大组别庆祝啊，大家唱歌跳舞，小朋友在看老者的啊，日本军官在遐，你看迄查某人的手顶管提啥？迄人头，这粒就是人头啦，就人头啊。来下一张，啊，归顺之后就教你使用最先进的武器哦。来，过来下一张，高大组1910几年的时候，一群高大组的人的照片，很漂亮的女生哈、哦。下一张。你看，日本军官啊，头目在下骹，你看，哦，啊，头目每一个人两只脚，都弄起来不是？那都人头呢，迄起来起来拢人头呢，吓到无？迄阵兵部组去用台6000几条人头，去用剁起来，日本人差不多三四十条。来下一张，所以些新故意东西就设计，要警察在旁边看的，不是警察啦，那个军队在旁边看的，才敢去洗澡，要不然就。下一张，哇！那时候高沙族的人在人家学校运动会，而进去把全校人都杀光。我怎样呢？啊，结果刚好有一些小朋友啊，有个日本老师给救起来，把他们藏在粪坑里面，活侥幸存活下来了。
啊，其他照片很残忍，我就不给你们看，我就看这一张生还者。OK， 下一张。哎，他们开始接受教育，哦，接受教育人质就开花了，都被做一关微博。好，来过来。但是过去人都是这样子，你不看这帮 IS 嘛，斗狼逃，你不要觉得很惊讶哦。全世界本来东西斗狼逃哎，你看美国回教徒，对吧？欧洲中东的回教徒是不是就是投斩首嘛？美国用的那名字嘛，是斩首行动嘛，对吧？来下一张，过来，再来，来台政线第八联队进来台湾，哎，过来，开始围堵啊呢，高沙族小朋友开始画画了呢。日本人带进美术概念，哦，对殖民地不会做这种事来。再下来，第八联队过来，啊，过来，科长来开始建设台湾了哈，有小欧洲来过来，下一张，你看，台北第三个女高了，日本时代，你看女生多漂亮，气质啊，你会看吗？大家都那阵的人的气质就长在脸上，台湾人的面相本来是安尼啦。第三路国路的女生，第三路讲台湾人去读的呢，哦，衬衫多整齐，手摆得好好的。你们要照相的时候要这样摆，不要女生不要乱摆手哦，这样子摆哈、哦，要学会哦。啊，站不要这样子，大平就拜过，要这样子，知道吗？来下一张，下一张，这段还尬了。从小细节就要教你们怎么站，怎么做。台湾人并说不要衬衫，不要不会吃饭，不会。谁亲家都不会呢，都教到微博呢，慢慢要改了。你要民政府之后，你要学会，要不然你够。我要问你们一件事，你有够格不？你够不够格站在这边？如果今天同样年龄的，跟你讲会数的日本人站在那边啊，你看会比拼的没？你要这样考虑嘛，对不对？同样年纪的人站在你旁边，那、啊、谁比较有气质？谁的修养比较好？你都要呢，要不然你怎么资格去讲我是台湾帝国的臣民？但是咱有一个先天上的优缺点嘛，咱就是叫难民去通敌三代嘛，所以咱在民政府就是要真短时间要台湾人起来嘛，在短的时间要台湾人受到最好的教育嘛，教的内容你听嘛怎样？这是你过去听都唔捌听过的代志嘛，它里面的东西是很缜密的 ，solid 的教育系统要给恁，要台湾人起来嘛，哦，过来，那个较早日本教，好你看到较早什么？一个教育都不跟你讲的东西，现在保护你了。来下一张，哦，铁道旅馆，来过来，来走快点，台生啊，这个是北一女的家政裁缝课，哈、哦，来再来，啊，一群打到马尼拉说学生上街游行，过来，好、哦、过来，这有点模糊，来，就想在哪里？中山堂是中国人给你叫的，这是叫台北公会堂啦，是台北市民每一个人交一块起起来，日本时代起起来。台北起源，给你交钱去盖起来的。OK， 里面我你看来，对，来过来，对，公卖局过来，哦，台北医院过来，好像欧洲一样，过来。你看，这是公会堂来的哈，你看台北市公会堂，你盖大食堂、吃饭的所在，你看过来，较早来的拢有 link 的哦，过来，那大会堂来，啊，这是餐厅，你看它餐厅的那种干净程度。另外，做餐厅啊，也有在。你看他厨房怎么处理，你就知道这个东西这家干不干净，有没有好的管理制度，看这个细节都在啊。撞球桌，那个西餐厅，有冷气的，来过来。三线路，这就是三线路。你有去过一条关三线路吗？哈、哦，月色照在夜色照在三线路，有听过吗？这条三线路，三月三线路都是有快车道，没有中速，然后有慢车道，以前是很先进的一个做法。OK， 世界先进都市都会这样规划。来下一张，接下来棒球啊，不要小看上面红叶队用棍子打球头，那我可怜，那是难民在做的代志。台北市民迄阵就是安尼啦，各个国小互相打球都是有球帽、有制服，每个人都有手套、有球棍、有球、有教练、有领队、有队旗，这才叫做棒球队，而且是国小的棒球队。台北市每个国小都有棒球队。那时候水准是很高的啦，没有那么可怜，什么赤脚打棒球，那我要可怜，那难民在做代志呢。那过去是安内水准呢，台北市棒球队打来打去才有资格打到 Canon 哎，打到甲子园呢，去打最后的决赛哎。电影有看过吧 ？Canon 对呀、啊，啊，你说熊永共、吉田郎也让派下里来没有？他是整个从小学扎根做起的啦，
才打到高中才可以打到甲子园，这不是短时间可以能成立一个棒球队去打人家的。来下一张，我手边有几百张 台湾各个地方的棒球照片的，啊，现在给你们看了一个几张皮棒而已。来上一张，刚才不是有一张？哦，台北市公车，来再走。公车，哎，你干嘛喝酒呀？那时候还不用排队，没有什么新生活一队，日本时代都怎样要排队啊？上公车一定买票买排队嘛。来再来，台北车站的前身，而且台北神社哈，连银山宾馆还过来，哦，超山的那个温泉啊，还过来，这些。可是他建中的学生长这个样子，建中的学生了，这样子啊，我差不多吧？当然啦、啊，有那个威风的样子呢。啊，咱日本人当然嘛穿和服，你唔知咱日本人哟？你到时阵啊，佫唔知你上课上遐久在上啥？咱是日本人啦、啊，日本学生穿这款的啊。你看，你有国民党教育教到这款了、啊。建中的学生啊，过来再看，你这是都一样，不是啦。管前路走到最后，台北火车站管前路哦，讲到不对，对啊，台北博物馆嘛，没有人会在殖民地盖博物馆，那都是伊的土地，伊的领土在盖博物馆嘛。因为什么要给被殖民的人随便盖这么高级的东西？博物馆是研究博物，那是国民公民在我都。享受的东西呢？博物馆呢？去博物馆呢？那时候跟澳洲馆馆啊，好像在欧洲的时候的样子。来下一张，对啊，衡阳路一边，哦，叫荣丁，来过来，总督府从上往下照，过来，看这照片，不是最近的哦，日本时代照片，来过来，总督府啊，哦，啊你看，北岛下车呢，日本时代呢，下一张。那时候 Life Magazine 美国 Life Magazine 的封里面有一篇就是台北车站那时候的样子，另外人穿的衣走路的样子很有气质。来再来，这就是这是什么叫明治桥啦，走到尾就是圆山啦，叫我帮你叫拆走啦，就是这个桥啦，下骹是鸡笼河啦。来过来，来过来，哦，台北医院过来，台湾博览会，那时候就去博览会了，全世界的人来让人参观了，参观了，来过来，来台湾博览会，看这照片，来过来，过来，过来，新公园的上面，啊，这第二阶段台北车站，都、就是你现在的前身，就是哪里？啊，过来前身都在一边，过来，哦，这是迪化街一边，过来，另外看这大学先修班的学生的样子，就已经这个样子了，过来，很臭屁哦，你看。抽烟啊，穿大衣啊，喝咖啡啊，在咖那群咖啡店嘛，啊，纯喝咖啡的地方，很臭屁、啊，很有自信的人才会做这种事情的，动作态度，来过来，就这样，在台北公会堂里面做的事情，那时候、哦、国标舞比赛啦，日本国标舞的老师来台湾，还、啊、有这些学生，你看那群人，连阿公阿妈来穿的衫拢比这卖。是不是很讲究？你们会不会看穿衣服？那会看他的发型怎么弄的，看他鞋子怎么穿的，从上到下每个细节注重的嘛，对不对？国标舞比赛啊，你看每个人都是整整齐齐的，每个人都有特色。来，过来，你阿公阿嬷啊作为标准了啊，过来。那时候打什么球穿什么衣服啦，打橄榄球就是橄榄球衣啦，没有在欧北来，不是穿内衣去打球啦，难民才会这样子啊。你也记得呗？那虽然讲什么难民，拢大拢穿内衫，不脱八地咧拍球无啦。来下一张，过来。我讲，我连找个真卡哦，竹东的乡下一个幼稚园的毕业照，都有毕业照哦。竹东的乡下幼稚园的毕业照，另外，你有在迄阵从没有什么城乡差距啦。来，过来下一张，新竹车站，过来，台中嘛，较早就是安尼啊，日本时代就是安尼，过来。哦，你看，那里海军大日本帝国海军下船的时候办 party， 啊，就这样吃西餐，很有气质啊，你看就感觉得出来了。啊，下一张，台中的绿川，哦，不睡吧？哈、哦，来有来过来，台中大地震料从空拍图来过来，过来，过来，哦，日本天皇，
巡视台湾的时候，那有各国武官，英国、美国、日本都来。好，来过来，下一张，过来，过来，再走。啊，你看台中金州，哦，那时候的人，你看你穿啥啦？日本时代是安尼啦，不会穿加冰冷啦，啊，穿衬托啦，穿短裤，无安尼啦，都一个样子。哦，来下一张，来再走，台中，好，你看，来，过来，日本时代，你看日本时代街上那里神社，你看台中神社祭祀，你看过来。军队慰问，来，搁在台，这是台中嘞，我们是讲日本嘞，来，来过来，你看有高阿姨无，有高水无，搁在日本时代小孩子都，啊、哦，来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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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走，过来，来，你看丰原家政女学校第二，你看过来，过来，哦，那个什么。嘉南大郡起工当天的照片，来下一张。哦，阿里山子过来，哎，再走，来，您看上面也有字哦，来过来，过来，再走，再走，过来。我来讲，你们注意一件事情，要有电线杆，要有路灯，就是基本建设的。来，时间没搞哈，要放影片了哈，啊，可以放了哈，来，好，放。有一段影片，大家看哈。现在只是照片，我再给你看影片。日本時代的人啊。さらに南に産業と経済の生活線を開いていかねばなりません。こうして熱と光に恵まれた台湾。それは我が日本の富の泉であります。日本領土の中でただ一つの熱帯及び熱帯地である。台湾が我が領有地の明治27号马关条约签订，台湾归属我国。对日本啊，明治二十八年六月十七号，台湾总督四十年的时候拍的影片啊，做上面电线，新兴的台湾。日本大清帝国起起标到第第几代？第几代？ここに総督政治の施政式を挙げ、次来四十育成層今日の絢爛たる文化台湾を生んだのであります。海霊前の台湾は清国政府より治外清朝当中化外荒地，他的居民是化外之民，对吧？但是改立以后，我们已经是帝国臣民啊。その功無なしからず改令後数年などして武士の反乱を平定土匪的叛乱，産業の指導進行產業的指導獎勵，鐵路港灣交通建設，通信衛生設備整頓，治水灌溉理番教育普及，不管地方制度或改革或軍事方面都非常完備了。その成果を上げ次に今日のこと他在日本時代的中道府に至ったのであります。核のごとく単日月において好成績を上げた者は、これ筆記を我が皇室の一子同仁の計画は申すまでもなく、また官民一致協力の。そして台湾で最も繁華な文化の都、政治の都であります。要有夜景，一定要有路灯。哦，基础建设要提供电力，才会有所谓的霓虹灯啊。明治四十年，一九一一年八月，看这台风的机会，把贵的储龙盖的。その後にリングガーデン、すなわち三線道路を設け、理想的都市計画を実施し、全く市街の面目を一新したのであります。台北市の中心であるいわゆる城内は、ここがあります。低书哈，拜登的个低书，我赶快揪低书。
中央研究院说，邮政局对面是台电租赁哈株式会社，台电哈、哦、台湾电力株式会社。总督府官邸。一帯には立ち並んでおります。会話都市は機会あるごとに在来の旧式な建物から近代的文化建築に移りつつありますが、总督府一岛所在の文化様式は著しい変化が現れております。しかも一般に台湾の文化様式の都市は主要街路が放射状にあるいは五番の目のように拡張され、淡々たる大通りは人道と車道とに分かれております。その人道は我が国においては他に例を見ない独特なものであります。幅2軒の軒下には停止客というものが設けられておりであります。来台北 AQ 有人力车，好不好？计程车、客运车、客运车啊，公车。人力車があります。人力車は大変賃金が安いので、盛んに利用されております。また台湾には騒音を立てて走る、あの不愉快な電車はありませんので、自然に静かな快適な街となっております。这个是名字啊，贵族的是银山哈，吉隆河，但是你看会到吉隆河这一块。台湾神社は真水啊，你说设计。北端にそびえている。台湾神社，台北公会堂，公会堂。你看博物馆，不水吧？嗯。台南一尊哦，身材拢足好。台北放送局电台播上台语啊，加日语哦，两个服务员，那拢是本事来做好。你看，注重好统治，一定包括人的休闲部分哦。啊，怎么让一般的百姓有休闲的地方、娱乐的场所、受教育的地方？因把你有看咧，不同文化交接起，慢慢把它推掉一种。我顶端迄边就是较受支那影响较侪，啊，你等下看，你看来对。你一边影响较大，你看起城起庙，你就开始看，哦，支那文化就是庙来对。恁可能下年唔捌看过白卡的吼，等下你看来对。恁阿妈白卡啦，来看。等一下，快！你看，这个是白卡。你看，支那人的脸就越看越窄啊，影响越大，脸就长得这样。啊、过来这个是台北桥哈、啊，这我现在淡水河、淡水河一直出。流れている淡水川。遥か彼方に見えまするのが七星山であります。北東温泉。北東温泉哈、啊。観光客は。今麦够老一部分的人去看。北東温泉基本是来冲好。一年を通じて客の絶え間のない
非常に繁盛している温泉。除了温泉还够钱。高尔夫球场，淡水高尔夫球场就有啊。日本时代就是高尔夫球。もないちのゴルフリンクも遠く及ばない。なかなか優秀なリンクでございます。新築地方は北部台湾中最も古くから開拓されたところでありまして、その開発は遠く約300年の昔からと言われております。そして新築はかつては北部台湾における文教の中心地でありました。新築州の首都セル農産物は米、茶、本館等が主なものでありまして、日本内地はもちろんの、你看一直拿来做对比哈，台湾一个日东宏达就出名，输出到国外去哈。内地および海外市場を相手とする。好几部分当然是有人工了，后来你看原来从。の産出に努力しております。この日東紅茶の機械化設備、日本企業的機械化設備在处理。那个生产线很干净，日本时代哦，你哪讲我妈做一阵就开始安尼哦。那不是最近的代志哦，那这个帝国来的最近哦，做代志很吉利哦，很清楚。台中有一个小京都之称哦。台湾の首都台中市。安いよ、ね、駅を。米の台中、バナナの都。台中は台湾が日本の領土になってからの新興の都でありまして、地区整然として緑川、柳川の绿川柳川清流を擁し、柳を配した台中市は静かに美しく台湾の京都の省があります。台中州台湾が熱帯から亜熱帯の地にあることは、四季いろいろの果物を生産するに恵まれております。素材果実は実に30種に上り、山岳もまた2000万円に達しておりで、周囲の緑の山を映し常に紺碧の色をたたえております。この水は水圧鉄管を通り、ジェネレーターの響きを上げ10万キロの電気を発電し、你们看的 infrastructure 哈，基础建设中电力的供应是主要的重点之一。台湾电力公司准备24万千瓦的电力，你把带就带点有没有高压配送南北、越南、台北、高雄，对吧？你看一张哈。你们看东西要看重点哈，什么去建设个地方，你应该要做哪些事情？台南市は後期2200年代、今より300年前、台湾がまだ人煙気圧で、混沌と打人の渡来、帝政公の領代、明朝の地下、また文学商業地と言われている台南市は、阿里山鉄道を施設し、なおまた伐採を行おうと、阿里山の木材、大規模な経営を行っております。日本来哈，也做了造林的计划哈，那日本国土里面都是一样的计划哈。先天右極のスパイラルと数回のスイッチバックによって下り、嘉義に輸送されるのであります。嘉義是集散地哈，嘉義嘛是真大的车站哈，一种。嘉義は嘉義農林の野球で知られている嘉義農林学校棒球出名，日本时代用战。台南に次ぐ加農都市であり、また新高阿里山登山口としても知られ、阿里山から出る木材の集散地であることが嘉義市を活気づけております。16万坪の台湾総督府永林所経営の
巨木状に最新式の製材機を装置し、その規模の大いなることはいかなる巨材をも理由にし、来这边跳一下，と言われております。我们看制糖业。砂糖は台湾の特産。突然占领台湾特产哈。しかし、領土になった頃にはまだ幼稚なものであったが、総督時代に総督府の手で奨励するようになってから次第に発展し、長い間の理想でありました自給自足ができるようになりました。しかしこの間、政党会社の努力は真に涙ぐましいものがあります。世界における台湾統合の地位は、来这跳一下。古巴、印度那些大国啊，台湾小小的地方也怎样已经可以跟他们相比了哈。台湾は大いに花が高いわけであります。国の文化の程度は砂糖の消費率、すなわち一人当たりどのくらい砂糖を舐めるかということで分かると言われております。文化程度也看他怎么盖工厂哈。工厂怎么？少し砂糖を召し上がっていただきたいものであります。比率であります。你看、那阵就已经这样了。次は北米合衆国人および英国人の50キロ。日本人はどうかというと、世界大戦前までは一人当たり5キロに過ぎなかったのが、今日では文化の程度も進み、砂糖を原料とする生化点心、炼乳、罐头都会用到糖。糖很重要，而且还可以炼成酒精。消費額も戦前の2倍以上に増加して一人当たり13キロ。日本の砂糖消費高はここ10年間に平均70万ピクルずつ増加してまいりましたが、その気候が熱帯であるがために衣類も多くいらず、主食をしてもっぱら金券貯蓄一方でありましたらであります。工場に送られてまいりました感謝は、機械カード絞り製造を進めますが、参加者が犠牲を払っても、工業試験所では官所から摂取するアルコールの純粋度の多いものを作るごとに、原料自給自足の国策に台湾の制度。那一组娘做实验穿的衣服就已经，其实从细节里面都可以看到很多东西啊。好的工厂管理都看得出来。庐山斗水路珊瑚潭储水池。昭和五年四月に竣工されました。江南大郡庐山斗水路。珊瑚潭の庄あるこの貯水池は。那里倒座也这样三根哦，主要是这个重点式的建设。村山貯水池の余梅あると言います。東洋第一の水利事業で、台南州が15万公分に給水しております。水路の延長は幹線26里。四千二百八十一。この大衆が竣工して以来、米、甘蔗等の増収が年額240万円に達しております。三年輪作がこの給水事業の特徴であります。今去塔高高雄。来这边跳一下，没问题。来，你看，以前都是那些吊毁去轮着去船上面的，你比起来的就那样哈。主要是高雄港、跟吉兰港，你比起来做景色。海岸线曲折极少的本岛，没有基隆，南有高雄两大港。来跳一下。高雄の躍進は高雄沿河港口下那走啊，你跟日本去大阪还是東京法靠诶，沿着那个都是这种工厂的方式啊，好像连日本了，不要连高雄，内地那里内地是日本哈，刚弄错了，海路从神户、神戸开始出海，两昼夜的到台湾。これは1万トン級の優秀船の船籍が配せられていて、内大定期航路は内地と台湾との航路とも思われない豪華版であります。台湾は南方開発の国策指名追考機関として、新たに創立せられた台湾拓殖会社をして、
民商事その他未開地の開拓綿花の栽培拓殖金融事業等主従画策されております。你看妈妈怎么带起来，你努力呢，你看你起什么上穿着打扮就可以看出来一些事情。台湾島内のみならず男子南洋における法人事業の助成をなし法人発展の中枢機関としての使命を持っております。内外無線電話、内外無線電話、那时候还有地下电缆、哦、直接从日本輸が台湾来的。東京、大阪、福岡と東京、大阪、福岡、台北の間をわずか1日の連絡に短縮されております。内地と台湾は常に接し産業と経済、南進国産のため、時間差不多那高沙族的哈，有大专，有大警察，有当老师。コロナ着物が万人と呼ぶと、彼らの中には色をなして、我らも日本人だ、万人と呼ぶのをやめてくださいと訂正を申し込む自覚ぶりであります。さて我らはさらに目を南に向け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好，我们今天上课上到这边，来，谢谢大家，那欢迎大家继续上高级班啊。OK， bye。